他在我压力最大的时候帮助过我很多。当我们在一起之后，他变得越来越自我，做事从来不去考虑我的感受。我从来没有这么认真对待过一个人，我费了很多心思讨好他，可是他什么都不愿意接受，总是说我不理解他。他总以为自己特别爱我，但他对我做的很多事都特别胡闹。我很讨厌他身上的一些缺点，他从没有改变过。我觉得我已经为他付出够多了，他却总是不满意。我真的不知道应该怎么做才能让他觉得我在认真对他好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张先生27岁，来自河北待业，有请小张，有请贺女士26岁，来自河北实习医生，有请小贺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，是初中和高中的同学是吧？对。是同班同学吗？还是一个学校的？同班同学，还是前后桌。那时候就是关系不错嘛。啊。他经常给我买东西吃。就初高中的时候就吃人家的东西啊？我那时候是因为家庭条件不太好。所以在什么时候两个人就好上了呢？高中毕业之后，他跟他爸去工作了，然后我就读大学嘛。啊，中间其实有一两年没有联系的，大三那一年就回老家，有一次就偶然碰到了，我们就那时候就恢复联系了。恢复联系，我那时候是因为大学的时候过得比较困难，压力也比较大，也经常兼职，那时候也是助学贷款嘛，所以就经常跟他倾诉。他那时候对我就是特别体贴吧，就是耐心的开导我呀，那时候就特别感动。然后时间长了，反正就自然而然在一起了。是初恋吗？是啊。是初恋吗？是啊。哎呀，你看多波折啊，这不挺好的吗？现在谈了有多久了？谈了有1年半吧。发生了什么让女生现在开始对男生不满意？男生啊也挺抱怨的，说说吧。就是我跟他在一起之后，他又跟之前完全不一样了，就一开始对我特别体贴，嗯，然后后来特别的自私，然后让我忍受不了。哦，举个例子说好不好？就是我们刚在一起没多久的时候，有一次我过生日，嗯，他送我一条项链。我就是学生嘛，我也没什么收入，那项链我觉得对我来说挺贵重的，我也没什么东西还给他，就我觉得两人在一起是平等的嘛，我不能乱收人家东西，所以我当时就没收。但是他呢，他转手就把东西送给人相亲的一个女孩子了。谁相亲呢？他去相亲。主持人是这样啊，就是说我觉得就我们俩在一起嘛，再说他过生日，我觉得我有必要送他一件礼物啊，对吧？我觉得这很正常嘛。对，他也有权利不收嘛。但我们俩谈恋爱，我送他一件礼物太贵了。不贵啊，就2-3千块钱嘛。焦点不在这儿，这怎么后来又相亲又送给别人了呢？焦点在这儿，就是我花尽心思挑选的礼物啊。啊，我就觉得他肯定会很高兴的。对对对。但没想到他直接就当面拒绝了啊。本身他生日的，我们都应该很高兴啊。那天饭也没吃成，我们俩还大吵了一架。然后呢？本身我年龄也大，我爸妈那边一直强迫我去见面嘛，相亲，然后我没办法，我就跟别的女孩相亲，就顺便把那个项链送给她。就看上人家了？没有，我能做出来这件事完全就是想气她一下。我跟那女孩后来再没联系，我就喜欢她，我跟那女孩的联系什么呀？不是，那你干嘛去相亲送人项链啊？我就想气她一下嘛。不是，这事儿她告诉你的？对，我觉得他一点都不尊重我。我说太嚣张了，这个。对对对，我说你爸妈让你去见的女孩。我还说。对对对，他不能欺骗我呀。那我给你买了礼物，你不收，那这礼物就是我的，我想怎么分配它都行啊。那你当时还跟我在一起呢，你就背着我跟别的女孩子去相亲，我觉得你这点做的太过分了。我那一直想简单的气你一下，再说我后来不跟你。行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觉得这件事儿他生不生气？反正我挺生气的。他生不生气？你觉得就是你把项链送给那个女孩，他生不生气？我觉得他肯定会生气，会生气是吧？对啊，姑娘生不生气？生气，特别生气。好，今天你跟曲总相个亲，来送他一个香吻，反正是生气嘛。那行吗？那为啥不行？我不是为啥不行？就是、想简单气他一下嘛。他也想简单的气你。我跟那女的后来也没有后续啊。不是，人家也没有后续。那不行，那不行。这咋不行呢？不少的做事混吧。然后你还觉得特委屈是吧？对呀、啊，我花心思给他买的生日礼物，他都不要。是是是是，所以你就给别人呗，就简单气一下。我，但是我还是喜欢他呀。对对对，到现在都没有认识到这件事情的严重性。对，没有认识到啊。对，然后后来呢，他要跟我道歉嘛，道歉我一直不理。然后后来他没办法，他就过来找我了。
他原来不跟他爸一起工作吗？啊、他把那工作给辞了、啊，说辞就辞了，然后就过来找我。他说我都是为了你，还不是为了陪伴你，我就把工作给辞了呀。过来就辞了，是说你们之前是异地还是说？他在老家，我在我实习的医院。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我在石家庄。他呢？他在邯郸。哦，从邯郸到了石家庄了。一开始我还挺感动的，啊、感动。他是为了过来找我，啊、但另一方面，我觉得。让我挺有压力的，因为我们俩不是刚吵完架吗？我就是说，会不会是因为我们就是不经常沟通，或者怎么着？我就想过去跟他多沟通沟通，啊、就有没问题当然最好了，有问题我们能及时解决，这样挺好的嘛。是，但是没想到后面事越来越离谱，他自己都不好意思说啊。那你说、啊，他后来聊到这儿之后，他又说：“你怎么不陪我呀？你每天就知道工作，要不然你就跟你室友在一起住。我搬过来这儿，我是为了什么呀？老是这样，然后我就过去陪他嘛。”他家里边的衣服、脏袜子什么，就是一堆一堆那样堆着，从来不知道收拾。我一开始过去的时候就帮他收拾收拾嘛，那我过去一次帮他收拾一次，过去一次帮他收拾一次，那我总不能一直给你收拾吧？然后后来他实在太乱了，我就不去了。他又开始生气，我来这就是陪了你，就是为了你，你就不陪我？他说我不爱他。嗯，那肯定啊。那刚开始你收拾的时候不也没说什么吗？那我时间长你就不能忍受了呢？主持人，你听他说这些，那我就应该跟你收拾一辈子吗？我看别人家情侣也都那样啊。谁家情侣是这样啊？他实在太乱了，没有一点就是自己的生活能力，就是这样，我都不知道他怎么在那个环境。乱是吧？自己开火吗？叫外卖啊？那外卖盒子都那里面汤都馊了，不收。臭袜子，对，臭衣服，对，加馊了的外卖盒，对对对，那不是我扔垃圾桶里了吗？不是你是扔到外面的垃圾桶里，还扔到自己家的垃圾桶里？扔自己家垃圾桶。那我出门以后再带出去吗？啊，行，听明白了，就是个人卫生状况比较糟糕，是这意思吧，大夫？特别糟糕、啊。行，再往下说，又后来又发现什么了？屋里已经够乱了啊。后来他要养一条狗。为什么养狗啊？他喜欢狗嘛？哦，对吧？他喜欢狗，我想说我们俩经常吵架，我说买一条狗回来，最起码让他下班以后就能从工作的那个状态中解脱出来，不挺好的吗？我给他买完狗，他还让我帮他收拾狗，我哪会那个？再说我本身就不喜欢狗。我是跟他说过我喜欢狗，但是我当时说的时候我是这样说，我说养条狗嗯多好啊，吃完饭之后一起散散步遛遛狗是多好啊。啊，他倒好，买了狗之后狗的卫生没收拾过，就是那狗在屋里拉了，那大便干巴都不清理。那我本身就不喜欢那东西。我去他家的时候一推门就臭烘烘的，乌烟瘴气那样，我真的受不了、啊。你可以收拾吗？你看他现在还这样说，那为什么就是我你就不能收拾吗？我说了，我都不喜欢那个东西，我那是为了让你开心我才买的。那狗现在呢？我狗现在他拿他宿舍。后来是因为人房东说你把屋子当成这样，要么你就搬出去，要不你就收拾干净，他还是不收拾。那我总不能让他没地方住吧？我没办法，我只能把狗领回去我养着了。哦，我听明白。这小子是想拿狗把姑娘给骗了，结果姑娘没骗来，狗还被姑娘给骗走了。你这懒得可以啊，你太懒了你。还有花钱特别大手大脚，因为我家庭条件是属于那种很一般，就可能是比较困难的那种家庭。啊、嗯，他可能是比我们家好太多吧。啊，他来到这儿之后就乱买东西，像那种平衡车呀、啊，像什么扫地机器人啊，他说我买给你啊，买给你做家务你就不累了呀。啊！就买这些东西，我说这些东西都没用，你就退了吧。他也不退，他说买都买了，退什么退啊？他把这个买来本身就是想减轻你的负担啊。我看你每天上班挺辛苦的，让你，对吧？平衡车上班挺好的吧？扫地机器人帮你减轻很多负担啊，这不都挺好的？你天在家什么事都没有，你就不能把屋子给收拾收拾吗？那你刚开始收拾的时候不是也没事吗？你在家什么事都没有，你收拾屋子怎么了？凭我每天我工作一天特别累，回去好吧收拾屋子。是这个是屋子问题，就别再说了吧，徐总都受不了了。你看，别说了，你想象那个场景。然后我就说他，我说你天天在家坐着也不是什么事，我去你找个工作吧。对，就去我们医院应聘保安嘛。啊。他应聘保安之后，就每天去找我。我在科室，他每天去科室找我，每天去找我。就我上班时间一来，就非要跟我说两句话。我说我工作呢，不要老是来找我。后来就是闹，整个医院都在传这种流言蜚语啊。刚来的一个流言蜚语啊，就是刚来的实习生，刚来没几天就要跟一个保安谈恋爱。你这到底来工作还是来谈恋爱的？哦、就影响特别不好嘛。女医生爱上了男保安，好题材，你看大家都传、啊。这点我不赞同、啊，就是我们俩恋情为啥不能公开？为啥不能让别人知道呢？恋爱本身就是美好的东西嘛。是对呀、啊，为啥不能让别人知道呢？人家实习生，怎么了？我们俩谈恋爱。谈恋爱别在工作场合谈，那我去他们科室看他，我也有错吗？啊，这不工作时间吗？所以，男生的委屈在于你没有公开恋情。
女生的委屈在于说你别弄得满城风雨。对对对 对是这意思吧？对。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说嘛，我说你不要老是这样，就是这样对我的工作造成很大的困扰。嗯，他倒好，不做了，工作说都不说就回去直接做了。又不干了啊？对，那不干是找其他工作还是就待在家里了呢？就待在家里啥也不干。我怎么能是什么也没干呢？我还不想着每周咱们的情侣日呢。每周还有情侣日？说。对啊，我跟你说，人家所谓的情侣日啊，人周一到周五精心策划五天，说周六你必须得去跟我约会，约会出门前你必须得化妆，吃饭前你必须得拍照，必须发朋友圈。你要不发，你就是不爱我，我就不吃饭，我就绝食。就是我精心准备了这么多天，你不应该尊重一下我吗？兄弟，拦你一句啊，你再阐述。对，我这才缓过份儿来，就是说。你现在的专职工作是周六情侣日的策划和实施，对吧？目前是这样。你不拿工资还得贴钱进去，对吧？一直是我在贴钱。哦，就周一到周五就想怎么干，周六就把这事儿做成了。对呀。然后他管宣传，朋友圈里发一张海报，你就觉得就是我现在我把老家那边工作辞了嘛，就是。听懂了。就过来就是专门为了陪他的。啊、哦，这个下了血本了，你看周一到周五。下了血本，你问他血本从哪儿来的呀？血本从哪儿来的？那我之前工作的那资金，那就那点积蓄，你过来都大半年了，早花完了。那他后来的钱从哪儿来的？那车那是我爸给我买的，以我的名义买的，我想卖就卖了。那我有完全有对这辆车的百分百的支配权啊，我想怎么着就怎么着吧。再说咱俩谈恋爱不需要经济支撑吗？你把车卖了？卖了。卖干嘛呢？就当做谈恋爱的启动资金啊。谈恋爱的启动资金啊？对啊。那后续资金从哪儿来呢？车钱用完了。我是这么着啊，主持人，我是做这个做工程的啊，就是说我能挣，我有人脉，随时都能去挣这笔钱啊。就是我不在乎这个钱，我完全可以目前就把它丢掉，然后事成之后我们再回去接着干就行。事成之后，就我跟他结婚以后，我回去再接着干，随时都能捡起来。哦，听明白了，就说。只要你把它取到手了，对，我随时都能捡起来。行，挺苦恼。前段时间啊，跟我求婚啊，我说就你这样，现在连个工作也没有，这钱还是把车卖了花的钱。我说你就是在啃老，让我跟你结婚之后跟你一起啃老是吗？那我爸的钱不就我的钱？你自己就不能去挣钱吗？你也是两只手啊，你不能自己。那我不是把之前那工程给丢了吗？不是过来专门陪你吗？我要是不爱你，我至于这么做吗？可是我想的不是这些东西啊。那你有没有考虑过我为了咱们这份爱情，我损失了多少东西？那你有没有想过我想要的是什么呀？我每天已经很累了，你这些做这些所谓的仪式感，我一点都不想要，只会让我更累。我周六日真的我不想去跟你什么看电影吃大餐，我真的只想睡一个懒觉而已。就是很简单，哪怕就是我起来之后咱们俩一起做一顿饭，我觉得这都很有意义。你周一到周五在家什么都不干，你就不知道把屋子收拾收拾吗？我下班回来之后有一个这样干净的环境，我累的时候你能给我递一杯热水，这就是我想要的。你做这些东西我真的一点都不想要。我不是说不干，主持人，我的关键就是什么，就是说咱俩可以完全腾出时间来去就是更多的相处嘛，然后就是这些生活中的这些家务什么的我们可以雇小时工来干嘛，这就会这有什么？你自己有手有脚，为什么要雇小时工啊？你自己又不挣钱，你花的还是卖车的钱。不，这事儿我听明白了。我想问，今天姑娘来想干嘛呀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特别的。你也不知道？就是挺纠结的，我也很矛盾。啊。就是，我心里边其实还想着她一开始对我就特别体贴嘛。就是你觉得这男人是体贴的，但是这男人现在的生活态度或者叫生活方式出了大问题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呀。花你很多钱吗？这姑娘？我不在乎我跟他花多少钱，你给我客观的说，是花了你很多钱吗？就是他接受你很贵重的礼物吗？还是怎么？他不，关键是他不接受，我就气在这点啊。哎，这就对了，生活就得这么教育你，兄弟啊，钱不是万能的啊，别以为有钱什么都能买。你会觉得其实很奇怪吧？我全心全意的对你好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给你送东西，你居然敢不收。对吧？对，我这么上着杆子对你，居然都不拿正眼瞧我，是吧？我那么没有地位吗？是不这感觉？反正现在是这种感觉挺特挫败哈。对，哎，你就赶紧工作去不就得了吗？回去工作去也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啊。解决了了，都解决了，回去正常工作，正常生活嘛。想过吗？想过呀。去呀。但是他还在这儿啊。你让他在这儿啊。啊。我俩得待遇，你看你又舍不得是吧？对，多大了？
二十七。我觉得你这27年唯一一件有眼光的事儿，就发现了这女朋友，就特别好。就是你要说27年一事无成，这个算，你可别把这个丢了。所以我给你先打一个预防针啊，接下来好好听听老师们的建议，好不好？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们这场恋爱的一开始是一个叫报恩式的恋爱。我说的报恩式恋爱不是一件坏事情啊，这两个人爱情的开始来自于这个地方。好，他感受到了你对他的好，所以呢他也愿意和你交往，这都没有问题。你说他后来拒绝你的礼物，我觉得拒绝对呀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就是一个谢恩求报的人。谢是挟持的谢，我挟持我对你的好，所以我必须要得到你对我的回报。你一直在这儿表明，你看我对你怎么怎么样，你看我是为了你怎么怎么样，你看我是给了你花了多少心思送你一个礼物，所以你必须要开心，所以你必须要跟我住在一起，所以你必须要对我好，这就叫谢恩求报。这个在感情里面是不应该存在的。不要再想着我有人脉，我爹有钱，我有功臣，仔细想想我究竟还有哪些地方还值得被这个姑娘所爱，未来我究竟还有什么价值被别人所爱。谢谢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。山大老师，你没听说过四个字吗？坐吃山空。就你家有再真正正的是那些所谓的什么三观不合的人，他的目标是什么你了解吗？你的目标好像倒挺清楚的，我的目标就是跟你在一起，但他的目标不是这个，他的目标是希望你有你的生活，你有你的事业，我来实现我的事业，你不要过来给我增加负担。你自己肯定觉得委屈，但是我觉得你这是一种情感绑架。真正要找，一定要找一个跟自己三观相合的人才会幸福，否则你不管怎么努力的去使劲儿，人会觉得越来越被压抑，懂了吗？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曲总。来，涂老师。哎，你为什么不接受他的礼物啊？我觉得那个东西我还不起。所以你不能欠他的。对，我不能欠他的。你不想欠别人的，你内心是想做一个清白的人，但从某个角度上来说，其实你也没那么爱他。当一个人害怕欠别人东西的时候，其实内心是有所戒备的。我觉得你不接受礼物还有一个原因，你是不是看那个礼物特别反感？是。你反感什么呢？反感这样，他这样乱花钱的这种态度。对，你是从大一开始就没花过家里的钱。对，我自己贷款，就自给自足，对吧？对对对。每一个努力奋斗挥洒汗水的人都特别反感那些不劳而获的人，除去恋人关系之外，就单看这种人，
每一个完全靠自己一穷二白奋斗的人，一定讨厌啃老的人，也一定讨厌那些不劳而获的人，本能的觉得反感。对，所以说他每次送礼物给你的时候，你最主要不接受礼物的原因不来自于亏欠，而是看不惯他，就是讨厌你，明白吧？反感你。因为我在我生活当中都是靠我自己的，你给我买来一些什么平衡车呀，什么项链，我不是不喜欢那些礼物，我讨厌的是你不劳而获。所以其实我认为啊，你要是哪天自己把这些话听进去了，你自己都讨厌自己的这种行为，你就有的救了。关键你现在的问题是你自己都不讨厌自己，这半年你有点迷途了，你有点走错路了。半年之前，当你有自己的工作的时候，当你们俩在学校你老给他带吃的时候，我觉得你们是有纯真的感情。虽然我觉得你们之间的感情好像在他来不久其实就已经死了，你们俩之间还能够在一起的原因，用什么东西来平衡我反感他的这种情绪，多半都是那些回忆吧。对，如果你真的还认为自己没错不反感自己的话，你就真的跟不上。我觉得你们之间不是爱情的问题，真的不是爱情的问题，他现在讨厌你，明白吗？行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涂老师。你现在的问题在哪？是你真的不知道，这个他没有办法知道，你给他举一万个例子他都不知道，只有一天他会知道。现在回去，哥给我个工程，兄弟对不起，你出局。哥给我个工程，兄弟对不起，你出局。哥给我个工程，兄弟对不起，你出局。你看他还这样吗？绝不再会了。他才明白，你经历的太顺了，你生活在你爹的光环里。我再说一遍，27岁你凭什么有那个资源？你资源从哪儿来的呀？从我爸那。那得了吗？我这半年我回去试，那是你爹的合同，不是你的合同，听明白了吗？所以现在最大的矛盾和冲突在于什么地方？他讨厌你那臭袜子、狗屎什么乱七八糟，你不能找个小时工打扫一下吗？打扫一次他就开始吵吧，说你找什么小时工啊，多浪费钱啊，怎么的？对，这是你不能理解的，对吧？对，我特不能理解。这就是他的生活带给他的。你把这件事儿静下心来想一想，女生其实也要想，就是在这样一个社会，不那么看重金钱，靠自我奋斗，我觉得特别棒，就特别好的品质，这是一个特别。我觉得搁哪个时代这都是一个好品质，就是崇尚自我奋斗，相信自我奋斗一定行。但是这个一旦到极端的时候也会出问题，他只相信自己不相信任何人，就很多东西也走进不了他的世界。你会发现他不相信别人，他不相信友情，他不相信爱情，他不相信太多的东西，他又委曲求全。小 Z 抬起头来，先把这个感情，我觉得可以放。你要考研吗？嗯。玩命考研，赶紧接工程去，想他了开车来看他，你们就正常的谈谈恋爱就好了，都放松下来。你也太紧了。读研究生几年啊？三年。研究生完了以后还得实习，对吧？嗯。好歹得拿着医师证吧？你觉得才算完成了吧？那时候您31了，等得起吗？能等啊。真能等？真能等。啊，那就。该干嘛干嘛去，接工程，谈恋爱，异地恋，就受着呗，常来看他，把自己的事业做好，开阔一下眼界，行吗？行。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年。小童，咱们俩这么长时间的恋爱，我一直都觉得很稳定。我也是想，我做这么多也是想让咱们俩人的恋爱能更加牢固一点，但是我没想到后来事情竟然发展到这种地步。从今天开始我改行吗？以后我全改，什么都听你的。咱们别闹啊，咱们一起回家行吗？我无法想象我以后我的生活里没有你我会是什么样的，真的。咱一起回家。我还是希望你可以像一开始那样到我身边默默给我力量，可是你后来做这些真的是让我难以接受，不过我会认真考虑一下我们要不要在一起。别再拧了，回去吧。
谢谢你，请回，请回，谢谢。来，请关门。这个恋爱谈的，我相信对他们俩来说都挺累的。彼此有没有爱，至少从今天看来，这两个人还是在乎对方，只是在乎的方式有点让彼此接受不了。看看这对小朋友的选择，请开门。有啥想说的吗？我放弃之前那份工程，我也承受很大压力。我就是喜欢他，啊，我就是想要跟他在一起啊。但是我没想到过来找他以后，反而产生了这么多矛盾。现在这个结果是我所不能接受的。所以呢？不知道，这姑娘你还爱吗？哎呀，你还喜欢吗？喜欢。我从今天的谈话，你能得出来这个姑娘想要一个什么样的男人吗？她就是想要那种自立一点的，自立的，对生活充满希望，跟她一起拼搏奋斗的那种。那你就做这样的男人啊。但我之前就是那样的。你半年都不工作了，臭小子。我就是为了。我要是不爱他，我不会去这样做的。我就是，所以，你用你的方式给予别人不想要的东西的时候，就不叫爱，就会让对方觉得累。听明白了吗？这次明白了吗？哎，你觉得他会马上找男朋友吗？以我对他的理解，肯定不会。不会哈。对。那你打算下一步怎么做啊？回去继续工作呗。好好工作，关心他就够了。听明白了吗？回去吧，跟你爹呀一起看这期节目，把你爹拉着一起看，让你爹教你这办法。你跟你爹学，我觉得最有效，好吗？谢谢你，请回。